女的单身，然后不想工作，想出来找帅哥去啦。大家好，我叫西西，然后后面是我的闺蜜，叫什么名字？我是莎拉，听到吗？我们都是单身狗然后今天呢，打算出去芽庄旅游，海边去岛，然后去潜水，因为最近工作太忙了，很累，然后想放松一下。只是放松，不是找帅哥的，我们又不缺帅哥，我们帅哥大把排队着呢。你喜欢帅哥吗？他不会中文。em có thích trai đẹp không? lúc đến rồi anh ấy kêu trai đẹp kìa. 老大吗？刚才看到帅哥太激动了。em thích tìm người như thế nào? sống mũi 很多血很多血。很高的1.8米，然后有腹肌的哦，有6个腹肌，不是一个腹肌的。然后有钱，我们谁喜欢？想想我们2个女的，然后有点孤独，然后出去的话真是太无聊，还是努力再找一个帅哥陪我们吧。有没有在芽庄看到我的视频，可以出来跟我们去玩啦？